在我家干了6年的王妈突然要辞职，我哭得撕心裂肺。王妈不忍心，于是把继承了她厨艺的儿子留了下来。我本要婉拒，可看见身高1.8米、肩宽腿长的大帅哥时，我沉默了。宋城在我家给我做了2个月的饭。后来大学开学，我看着台上侃侃而谈的风云学长，陷入沉思。这学长怎么跟宋城长得一样？注意到我的异样，室友低声询问我们的关系。我已读乱回，也就做饭的关系。隔天，学校超话上传遍了我跟宋城的风流韵事。天杀的，没人告诉我做饭还有另一层意思啊！高考结束后，我爸妈出国旅游了，把我一个人扔在家里。我本来还挺惬意，直到得知一个晴天霹雳。什么？王妈要辞职了？我从沙发上弹跳起来，一个箭步冲到楼下。王妈已经收拾好了行李，我扑过去搂着她的腰。王妈，你走了我可怎么活呀？真不是我夸张，我是真的离不开她了。从初中到今年高中毕业，我吃王妈做的饭吃了整整6年，我的胃已经习惯了呀。一想到以后都吃不上那种美味，我就心痛得无法呼吸。我哭得上气不接下气，王妈急得汗都出来了。这可怎么办啊？我这腰伤又严重了，医生让我以后都要静养。要不我让我儿子来给你做2天饭，他也是继承了我的厨艺的。他儿子啊，我想起来，王妈好像是有个儿子，跟我差不多大。那又怎样？年纪轻轻做饭肯定没有王妈好吃，而且孤男寡女，他过来给我做饭这也不合适啊。我刚要拒绝，就看见门口出现了一道高瘦身影。妈，行李都搬上车了，你来了正好。来，儿子，妈跟你商量个事。那道身影推开大门进来了。我眨了眨眼睛，这长成这样，做饭难吃点我也不是不能接受。王妈拉着这帅哥走到一旁，嘀嘀咕咕了一阵。那帅哥转头看了我一眼，犹豫了一会儿，然后径直往厨房去了。王妈过来笑了笑，正好也到饭点了，厨房食材都是现成的，我让我儿子给你做个午饭，你先吃着。如果还算满意，这段时间他来给你做饭，直到你们再找到合适的家政阿姨，你看怎么样？王妈在我家干了挺久，跟我们也是有感情的。我迷迷糊糊就点了头。半个小时后，我坐在餐桌前，看着色香味俱全的3菜1汤，眼冒金光。吃完饭，我打了个饱嗝，抬头看向王妈，阿姨您什么时候走？下午吗？我让司机送您。王妈的儿子叫宋成，是个大学生，他每天到时间就来我家给我做饭，做完饭就走，绝不多待。这场交易着实不错，雇佣关系纯粹的很。我还能偶尔欣赏一下他的美色，吃饭都能多吃1碗。但他这人实在是话少，一连好几天下来，除了每天能大饱口福眼福外，我话都没跟他说2句。直到1个星期后，高中同学组织了一场聚会，我打扮得漂漂亮亮，下午6点就出去了。都是群17、18岁的少年人，又爱玩又会玩。我们吃完饭去了游戏城，晚上10点又转战 KTV。有人嫌光唱歌无聊，又点了好几瓶酒，要来玩骰子、打扑克。我赌运气差，逢赌必输。几局下来，我面前已经空了2罐啤酒了。淘，你这还行吗？好友过来拦着我，我摆了摆手，没事，下局肯定赢。他看着我面不改色的样子，将信将疑。我站起来，等我去上个厕所，回来再大战300回合。我脚步很稳，径直走到包厢门口，然后一头栽了下去。同学们手忙脚乱，把我抬到了沙发上。这可怎么办？谁知道他家住哪？不知道啊。哎，他手机响了。也不知道过了多久，我躺在沙发上，感觉离家出走的意识好像回来了一点，迷迷糊糊中还听见了宋城的声音。我来接他。他的声音比平时听起来更沉了一点。我想睁开眼睛看看，可一阵天旋地转，我已经被人抬着放在了某人的背上。宋城把我背回了家。我冲进卫生间吐的时候，余光看见了客厅桌子上做好的已经凉透的饭菜，于是迟钝的反应过来，我好像忘记跟宋城说今晚出去聚餐了。这人该不会做好饭菜等了我1晚上吧？罪过！我抱着马桶吐得天昏地暗。再然后的事我就记不得了。在宋城面前丢了这么大一个脸，所以之后很长一段时间我看到他就觉得尴尬，于是直接逃去郊区姥姥家住了半个月。半个月后，我从姥姥家回来时，我爸妈也旅游回来了，并且物色到了一个不错的阿姨。他们请王妈和宋城吃了饭，给宋城包了个大红包，说我一个暑假长胖5斤，他功不可没。饭桌上，我埋头吃饭，也不知道到底在心虚什么，总之不敢多看宋城一眼。我以为这顿饭后，我跟宋城都不会再有什么交集，可没想到命运实在喜欢跟人开玩笑。我一直只知道宋城是个大学生，但他在哪里上大学，我却没打听过。1个月后的大学开学典礼上，我知道了，他是 S 大的，还是高我1届的学长。我看着正在台上侃侃而谈的宋城，脑瓜子嗡嗡的。他跟我印象中那个沉默寡言的宋城几乎没有一处相同，可事实证明他们就是同一个人。见我神情异样，室友低声问我怎么了？你看宋学长看的都呆住了。见我不说话，他连忙追问，你们认识啊？你跟他什么关系啊？我脑子里在想事情，听他这么一问，我下意识回答，也就做饭的关系。我说话没有刻意放低声音，这话一说出来，周围安静了一瞬，然后几个新生齐刷刷看向了我。室友也眨了眨眼睛，脸变得涨红。你这人怎么说话这么直白？这有什么不能说的吗？当天晚上我就知道他这诡异的反应是怎么回事了。不是，现在网络的新词更新换代的也太快了吧？做饭炒菜居然还有那层意思。我看着朋友给我发的学校超话截图，差点2眼一翻晕过去。原来那么高冷的宋学长私底下这么重欲呀？那学妹牛逼呀，还没入学就勾搭上了宋城。那妹子长得好看吗？啊，宋学长不是没有女朋友吗？我学姐追他也说目前不打算谈恋爱。啊，这有女朋友还藏着掖着，宋城难不成是个渣男？我去，你们看我看到了什么？宋城被人堵住了。看到这我愣了一下，那人很快发上来一段视频，我下意识点开，一开始有些晃动模糊，但很快稳定下来。这视频明显是偷拍的，屏幕里宋城和一个女生站在教学楼走廊角落，女生生气地质问，你明明有女朋友，却非要立什么单身人设，你太过分了。宋城脸上没什么表情，却突然抬头往摄像头这边看来。拍视频的人慌了一下，手机一抖，
视频最后只听见一声响亮的巴掌声，这下轮到我手抖了，这可怎么办？闯祸了！我下意识就要在超话里打字澄清，可字打到一半，我又犹豫了。说什么？说他妈妈是我家阿姨，她代替他妈在我家做饭给我吃，不太好吧？正纠结着，一通电话打了进来，看清联系人，我差点把手机扔出去。是宋成。深吸一口气，我按下了接听键。林桃，有时间吗？出来聊聊。校外奶茶店里，我跟宋成相对而坐，谁也没说话，直到奶茶店员工把我胡乱点的奶茶送了过来，我才鼓足勇气开了口。对不起，我说错话让你被误会了，你想怎么处理，我一定积极配合。宋成摩挲着桌子上的奶茶，手指修长匀称，指腹划过杯壁，冷雾化开。我看得有点出神，宋成却突然笑了笑，说错话，我还以为你想起来了呢。我没明白他的意思，下意识问道，想起来什么？宋成抬眸看着我，眼神晦暗，想起来那天晚上你醉酒占我便宜的事。我竟一时没能理解他的意思。我醉酒后占了他的便宜？怎么可能？我完全没有印象了。尴尬扯了扯嘴角，哈哈哈，你还挺会开玩笑的。宋成却没笑，还那么看着我。我脸猛地涨红，凑过去低声道，我真占你便宜了。宋成垂眸，其实也没什么。我刚松一口气，就又听见他说，你就是抓着我的手不放，然后搂着我的脖子要亲我，我把你推开，你就说我不爱你了，还边哭边解我衬衫扣子。路过的店员不可思议地扭头看了我们一眼，两眼放光。我吓了一跳，一把抓起宋成面前的奶茶，将吸管对进了他嘴里。宋成愣了一下，顺势喝了口奶茶，眼里涌出一丝笑意。我没注意他的表情，此刻满脑子想的都是，我怎么能这么丢人？以后再也不喝酒了，打死也不喝了。缓了缓，我视死如归，抬起头问宋成，那这事你想怎么解决？宋成沉默几秒，说，我现在突然觉得多了个女朋友也不是什么坏事。林桃，你继续当我女朋友吧。我怔愣地看着他，半晌没说话。宋成又解释了几句，我这才明白他的意思。他让我当他女朋友，名义上的，真实目的就是想让我给他挡挡桃花，避免一些麻烦事儿。也不用很久，就这2个学期。宋成说，如果期间你有了自己喜欢的男生，我们可以分手，我也可以去跟那个男生解释。说实话，如果只是这样，我觉得还挺简单的。毕竟是我先害他被人误会，还在醉酒后那傻他。于情于理，我都该补偿他，让我给他挡2个学期的桃花而已，简单。行，我一口答应下来。期间有需要我配合的，我一定配合。宋成勾了勾唇，举起奶茶朝我扬了扬，合作愉快。就这样，我成了宋成的女朋友。这场风波在学校超话也渐渐平息，只是宋成这顶渣男的帽子似乎一直扣在他头上，他也并不在意。开学1周后，新生开始军训，我穿着宽大的军训服，接受着太阳的洗礼，短短几天下来就晒黑了好几度。每天操场、食堂、寝室3点1线，一想到这样的日子要持续整整1周，我觉得天都要塌了。这天，我们已经站在了操场上，在等教官的间隙，室友凑过来，林桃，咱今天装病去医务室躲躲吧，今天40度呢，我真受不了了。说实话，我也受不了了。能行吗？我有些心动，却又犹豫，教官能看出来吧？装得像点就行。他兴致勃勃开始教我，到时候你前后晃一晃，看准时机就直直往前倒，我跟小陈会及时扶住你。然后我听得目瞪口呆，原来装病也是一门学问。很快教官就来了，训练了30分钟的踢正步后，他让我们开始站军姿。室友朝我使了个眼色，我深吸一口气，正要行动，一抬头却看见操场看台上正坐在阴凉处往这边看的宋成。他咋来了？应该不是来看我的吧？那我还晕不晕了？没得到我的回应，室友忍不住戳了戳我，快倒快倒，我准备好了。我收回视线，犹豫了1秒后，决定按原计划行动，身子前后晃了晃。我教官扭头看过来时，猛地往前栽去。啊呀！室友把我稳稳接住，另一室友夸张大叫：“报告教官，林桃中暑晕倒了。”教官被喊过来了，室友趁热打铁：“教官，我们送他去医务室。”说罢，他俩艰难把我抬起来就要走。停下！教官一喝：“你们俩瘦胳膊瘦腿的，别再把人家摔了。”教官，我可以。教官，我。后排男生闻言立马举手。教官正要随便点2个男生，便见身边不知什么时候站过来一个高个男生。教官，我送他去医务室吧。听到这个声音，我差点原地蹦起来。教官看他没穿军训服，你是？我是这位同学的男朋友。我被放在宋成背上，往操场外走的时候，甚至能感觉到我那2室友哀怨的目光刺在我的背上。我浑身僵硬，一动不动。等彻底走出操场，我连忙道：“你把我放下来吧，我装的。”我知道，宋成说，可他却没把我放下来，他的背很宽，背得挺稳。你们教官还看着呢。我立马老实了，趴在他背上，装出一副虚弱至极的模样。直到走出操场好远，宋成才停下来。我也第一时间从他背上跳下来。你怎么突然来操场了？宋成，我是校学生会宣传部的，老师让我来拍几张新生军训照片，回头要用。哦，我低头看着地，心想真是倒霉，每次一出丑的时候就遇到宋成。去吃饭吗？宋成看了眼手机，快到饭点了。军训这几天我就没吃过几顿好饭，一下训大家就跟饿虎扑食一样，留给我的只剩下残羹剩饭。闻言，我立马点头吃。宋成带我去了我还没去过的第4食堂，离得远，但味道好。我们过去的时候还没多少人，饭菜都是刚出来的。宋成让我找地方坐着，他去给我打饭。等他的时候，一个男生拿着手机就过来了。学妹你好，可以加个微信吗？他微红着脸站在我面前，显得有些紧张。我愣了一下，下意识指了指正往这边过来的宋成。抱歉，我有男朋友了。男生看了宋成一眼，脸上闪过一丝尴尬，随即低声道歉，转身走了。宋成将饭菜放下，坐在我对面，唇角带笑。我脸颊有些发热，刚刚说的话他肯定听见了。笑什么？你能拿我挡桃花，我不能用你啊。当然能。他把饮料放在我面前，随便用。他这话说的有点似有若无的暧昧。我脸颊微微发热，不知道该说什么，于是只能埋头吃饭，没再说话。
这个食堂的饭确实挺好吃，我吃撑了，摸着肚子靠在椅子上，又拿起饮料喝了一口。看到我惬意的样子，宋成问：“好吃吗？”还行，我随口道：“没你做的饭好吃。”这话一出口，我俩都愣了。宋成抬眸看着我，我摸着肚子的手顿了顿，故作自然的找补：“你别多想，我这是肯定王阿姨的手艺。”宋成点头，没说话了。食堂有点热，我感觉自己都出汗了，于是将盘子送到回收处后，就跟宋成草草打个招呼，回了宿舍。临走前，我还给我的室友们打包了几份饭。中国好室友，舍我其谁。室友们感动得稀里哗啦，埋头苦吃。我躺在床上刷着手机，突然误触到 QQ， 我看着置顶聊天，有些恍惚，下意识点进去，最后聊天还停留在高考成绩出来那天。我考了634分，能上 S 大了。对面隔了好久才回了一句恭喜。哟，这是谁呀？室友不知什么站我身后，他抬手解释，不是故意要看你屏幕，是喊了你好久你没理，我过来是无意间看到的。他凑过来，你 crush 前男友？不是，他是我想了想，老师。说是老师，但是网友这词明显更合适。我跟这位网友是无意间加上，一直没有说过话。直到高3上学期，我拍了道数学题发到了空间，谁能教我这题到底怎么做？拜托，底下都是同学同病相怜的哀嚎，但这位陌生网友却贴出了一张图，那是详细到不能再详细的解题步骤。我如获至宝，同时也意识到这人是个学霸呀，我要抱他大腿。于是我主动去联系他，3天2头问好闲聊，察觉到气氛差不多，反手甩过去一道题。那人脾气挺好，实力也是真强，我的问题都被他解出来了，而且解法通俗易懂，是很不错的老师。一直白嫖我也不好意思，但给他发红包，他一个都没收过。后来拿到录取通知书后，我就玩疯了，这件事也渐渐被我抛诸脑后。现在想起来，我有些不好意思，该请他吃饭的。我斟酌着给他发了个信息，可等了半天，那边也没动静。我盯着手机，没过一会儿困意来袭，随即进入梦乡。国庆放假，我回家待了几天，等放假结束回到学校，就每天处于振奋状态。原因无他，我的二次元老公沈新回要过生日了。学校所在 S 市在当天还有他的生日应援，听说还有很著名的 coser 过来，狠心动。我很早就跟姐妹约好一起过去。10月12号晚上，一想到明天的活动，我就激动得睡不着觉。于是凌晨1点多，我窝在被窝，悄悄发了个朋友圈 ：SXH， 今晚见，爱心。发完朋友圈，我还有些不好意思，把手机倒扣在床头，强迫自己闭上眼睛睡觉。第二天早上起来，我才看到微信消息，宋成在凌晨2点给我发了消息：你今晚有事吗？要跟朋友出去玩吗？中间隔了半个小时，他又发来一句：注意安全。我眨了眨眼睛，打字回复：好的。我下午5点化好妆，穿上我新买的裙子，必须要好好打扮一下，晚上还要跟 coser 老师们集邮呢。我一边下楼一边开始联系小姐妹，我们约好先去附近商场逛逛，到时间再去应援地点。我刚出宿舍楼，一抬头就看见宋成，他也看见了我，愣了一下。林讨，你要出去吗？他问我。我点头，跟人约好了。他犹豫了一下，又问，是跟你在朋友圈提到的那个人一块吗？我还没回答，他便说 SXH 是网络工程一班的沈修化。我没有别的意思，只是提醒你一下，他虽然成绩好，但是这人有点轻浮，喜欢乱聊女生，而且没什么责任感，你别被他骗了。我有点懵，沈修什么？我不认识啊。我觉得宋成今天有点奇怪，竟说些莫名其妙的话。宋成眉头松了松，但很快又皱起，不是沈修化，那是体育学院的宋希鹤。他有女朋友，而且同时谈了好几个，如果他接近你，肯定是不安好心。我打断了他的话，他没联系我，我也不认识他。宋成眉头皱得更深了。我想了想，该怎么跟他介绍沈星回？菲罗斯星的王子，王的继承人，还是我的二次元老公？无论怎么介绍，都挺羞耻的。几秒后，我干咳一声 ，SXH， 他就是一个普通网友，我就是出去参加个活动，大概8、9点就回来了。说完这话，我也愣了，我为什么要跟宋成汇报行踪？他又不真是我男朋友。抬头偷瞄了一眼，宋成嘴唇轻抿，似乎在纠结着什么，而我手机也在这时响了起来。小姐妹给我发了好几条信息，她已经在我学校门口了。那我先走了，有什么事等我回来再说。说罢，我提着裙摆开始往校门口小跑过去。宋成一晚上都有些心不在焉，他握着手机，视线汇聚于虚空某一处，似乎在想什么，想得入神。宋成，室友过来拍了拍他，想什么呢？宋成回神，怎么了？赵老师让我问你一下，下周那个防网络诈骗专题讲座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宋成揉了揉脸，我把进度发给他。另一个室友闻言唏嘘道，怎么又要办讲座？年年办，年年都有人上当受骗，不办不行啊。上个学期体院那哥们上网跟人裸聊被骗3万，还有经济学院的女生被网友骗借网贷10万，还要跟人家线下见面。现在隔着网络，谁知道对面是人是鬼？网友见面80%都是羊入虎口，被人骗财又骗色。哎，宋成你着急忙慌的去哪呀？小组作业先借我抄抄啊。今晚的商业广场格外热闹，我跟小姐妹饱餐一顿，冲到应援地的时候已经将近8点了。众多少女围在广场中心剧屏下，等着给沈星回过生日。周围嘈杂一片，以至于我口袋手机响了好几声，我都没听见。林桃，你手机在震动。小姐妹提醒我，我躲开人群，掏出手机，然后就看到了宋成发过来的10几条消息，问我在哪，剩下的都是电话。这是有什么急事吗？我直接给他发了个定位，然后回复，怎么了？对面没回。林桃 ，Moon 大大来了。我一个机灵，抬头看去 ，Moon 是我最喜欢的 coser 老师，更别说今晚 cos 的还是我老公沈星回。现场还有很多 cos 爱好者，我看得眼花缭乱。小姐妹拉着我在人群里上窜下窜，快，集邮集邮！人群涌动，我把手机塞进包里，转头奔向我热爱的各位老师们。跟个老师集邮完，我们又去排队找梦要签名。要完签名出来时，头顶大屏已经开始了倒计时，嗡嗡嗡，
手机震动声几乎要淹没于鼎沸人声里。我愣了一下，掏出手机，是宋承正打过来的电话，按下接听键。林涛那边的声音同样嘈杂，隐隐约约，我好像还听见了那熟悉的倒计时声。你在哪？好不容易，我听清了他在问什么。我捂着手机，大声道：我在梦金广场。手臂被人拽了拽，我看向小姐妹，她却双眼冒光的看向某处。林涛，你看帅哥。我下意识顺着他手指的方向看了一眼，然后顿住。人群里，宋承格外引人注目。他个子很高，五官立体，皮肤也比一般男生白一些，不少女生都在偷偷看他，他却显得有些着急，正一边打着电话，一边轻皱着眉，在找寻着什么。直觉告诉我，他在找我。我握着手机的手指微拳，鼎沸人声里，我似乎听见了自己胸腔传出的强有力的心跳声，一下又一下。我看着宋承，对着手机喊了一声：宋承，你往右边看。宋承脚步一顿，转头看过来，我们隔着人海相望。同时，大屏幕上的倒计时正式结束，全场的少女都在尖叫欢呼。沈星回，生日快乐！坐在回学校的出租车上，宋承一直在低着头看着手机。我瞥了一眼，他正在百度搜索沈星回是谁。我憋着笑，扭头看着车窗外，路上车水马龙，不少情侣手牵着手在路边散步，卖玩偶气球的小贩生意兴隆，很热闹。跟外面这热闹相比，车里就显得格外寂静，寂静到有些尴尬。司机大哥透过后视镜看了一眼，笑着开口：小情侣闹矛盾了。我一愣，跟宋承同时开口：没有。我们对视一眼，然后又齐齐移开视线。当时并没有注意到，对于司机大哥小情侣这个称呼，我跟他都没有否认。下了车，到了学校时已经快晚上10点多了。走在安静林荫道上，我终于还是忍不住问了一句：你是害怕我被网友骗才来找我的吗？路灯下，宋承的身影被拉得很长，我正出神地看着地面，他却突然停了下来。我愣了愣，视线从地上的影子移到他的脸上。宋承看着我，脸上没什么表情。对视几秒后，他回答了我的话：是害怕你被网友骗，担心你出事，所以去找你了。我觉得心脏跳漏了一拍，只干涩开口：谢谢。抱歉啊，是我没跟你说清楚。不怪你。宋承说：是我太着急了。为什么着急？对他而言，我是什么很重要的人吗？我怔愣地看着他，这两个问题萦绕在心里，最终还是没有问出口。宋承沉默地将我送到宿舍底下，回去吧，好好休息。走到2楼，我停了下来，扭头看向窗外。宋承还在那，他站在路灯下，灯光洒在他身上，像给他镀了一层柔和的光，但他的身影却显得有些落寞。正看得出神，道路尽头突然走出2、3个女生，她们看到宋承，明显愣了愣，随即便开始交头接耳。等走近了，有个女生才在其他人的撺掇下拿着手机羞涩上前。等我反应过来时，我人已经冲到楼下了。晚风把我吹清醒过来，我想再回去，可来不及了。宋承已经看到我了，我只能硬着头皮上前，故作亲昵地揽住了他的胳膊。宋承，这是你的同学吗？女生一愣，目光在我跟宋承间来回打量，几秒后恍然，连忙道：抱歉抱歉，不知道你有女朋友，打扰了。她跑回去，跟其他女生拉拽着涌入宿舍楼，周围再次寂静。宋承声音微沉，却带着笑意：人都走了，可以松手了吗？女朋友，你别多想，我只是再尽一个女朋友的义务，是你自己说的让我给你挡桃花。我越说声音越小。宋承点头，没多想，只是没想到你这么称职。我猜这人肯定在笑，但我却没敢抬头看他，只草草打了个招呼后就转身跑进了宿舍楼。这次我没停留，一口气跑回宿舍，然后扑到床上，花了好几分钟来平复一下小心脏。今晚我又失眠，而失眠的后果就是第2天睡了一整节课，下课时人还是猛的。走到楼梯口，跟迎面走过来的人撞个正着。那人抱着一堆书，被我这么一撞，书洒了一地。对不起对不起，我赶紧道歉，蹲下来给他捡书。哎，是你呀？男生笑了，你不是宋承女朋友吗？我脸一红，你是？我是他室友。哦，你好，我把书捡起来，看见男生抱的书多，我随口道：你要把书送到哪？我帮你一块送过去吧。那太好了，麻烦你了。男生也不推辞，就在上面1层楼，咱们学院换了个自习室，我们宿舍的书都让我一个人搬，一群没良心的。我笑了笑，跟着他后面往上走，把书放在新自习室桌子上时，我才注意到那堆书里有几本高中数学辅导资料。这个不是高中生用的吗？男生看了一眼，哦，那些都是宋承的。他去年不知道是在给高中生辅导，还是做家教来着，一直在弄这些。他抽出一个本子，这是他做的笔记，可认真了。我们当初真以为他找了个高中女朋友，玩养成系呢。说完他才觉得失言，学妹别往心里去，我乱说的。我有些好奇的接过那笔记本，乱翻别人笔记本是很不好的行为，我本来真没打算看的，可我看见了那笔记本首页的字，实在是太熟悉了，鬼使神差的，我往后翻了翻，越翻心脏跳动得越快。宋承在这笔记本上记的题，都是我曾向那个网友问过的题目。我着急地掏出手机，翻出跟他的聊天记录里他拍给我的解题步骤，跟面前的笔记本一比对，字迹一模一样，纸张一模一样，内容一模一样。咦，这不是宋承的 QQ 吗？他是有惊奇到，他这些题目还真是解给你看的。学妹，你真是他养成系女友啊？我哪知道，我脑子里也一团乱麻。男生还在说着，你都不知道，我们一般上了大学后，脑子里那些高中内容就自动格式化了。宋承为了把那些数学知识补回来，熬了好几个大夜呢。他后面又说了什么，我都没听清楚。此时脑子里只有一个声音在疯狂叫嚣着，去找宋承，去问问清楚。学长不好意思，我得先走了。我拿着那个笔记本跑出了自习室，我把宋承约到了我们之前去过的校外那家奶茶店。他坐在我对面，低头看着那本笔记，眼里有一丝莫名情绪涌动。我把手机推到他面前，这人是你吗？宋承，是我。我看着他，那开口，怎么会？林桃，他喊了我一声，其实我认识你，比你以为的要早得多。宋承，第一次见到林桃，是我上初3那年。去年妈妈找到了一份新工作，在有钱人家当家政阿姨。
跟我爸离婚后，他一个人抚养我，供我读书上学。这份工作让我们家好过了很多。妈妈很不容易，为了照顾我，她拒绝了住家的要求，好在主家理解，并没有多说什么。有时她会跟我说些工作上的事，说那夫妻俩人很好，说他们家的女儿很开朗，很漂亮。她想把自己的工作说得轻松点，也是想让我能安心学习。冬天天黑得早，那天傍晚天空下起了雪，而妈妈还没回来。我骑着电动车去找她，那是我第一次去她工作的地方，也是第一次看到那么大那么漂亮的房子。雪花落在我的眼睫，很快模糊了视野。我眨眨眼睛，在抬头时便看见院门被打开，妈妈正好从里面出来。我下意识要喊她，可她身后却跟着跑出来一个女孩。她穿着胖乎乎的羽绒服，戴着毛线帽，巴掌大的脸埋在围巾里，只露出一双很好看很亮的眼睛。王阿姨，她脆生生喊了一句，天这么冷，我让张叔送您吧。妈妈受宠若惊，连忙摆手，可小姑娘却拉着她，还把自己脖子上那看着就很软和的围巾取了下来，戴在了我妈妈的脖子上。拉扯中，一辆轿车停在了院子外。小姑娘拉开车门，妈妈无奈地笑了，弯腰进了车。宽敞温暖的轿车，是比坐电动车要舒服很多的。我手冻得有些僵了，松开车把，我揉搓了一下双手。离开前，我又鬼使神差往那院门口看了一眼。小姑娘没进去，正蹲在门口堆雪人。里面传来一声呼喊：淘淘，快进来，外面冷。没事，我待会再进去。她的声音清亮，满是生机。淘淘，很称她的名字。我没再多留，骑车回了家。我偶尔能从妈妈口中了解到那么一点关于林桃的消息，比如林桃爱吃螃蟹，明天要早点去海鲜市场看看；比如林桃成绩又进步了，全家要去三亚玩，她可以放2天假；比如林桃最近有些贪嘴，要多准备点吃的给她当夜宵。当初那个只见了一面的小姑娘，就这样在妈妈的一言一语中，在我的脑海里逐渐变得清晰鲜活。这几年，我在学业上不敢有半点松懈，我努力学习，努力让自己变得更好。高2时，妈妈说林桃跟我考到了一个高中，她让我在学校可以帮忙照顾她。可林桃不需要我照顾，她人缘很好，入学没多久就成了班里的团宠，没有人欺负人，所有人都喜欢她，所有人。高3学习忙碌，1年时间转瞬即逝。高考结束，在收到 S 大录取通知书的时候，妈妈眼睛红了。忙碌了大半辈子的她，终于得到了回报。大学快开学前，学校邀请我去给新一届高3的学弟学妹分享学习经验。看见林桃坐在下面，原本并不紧张的我也不自觉开始有些紧张了。可我多虑了，林桃在下面睡得天昏地暗，根本没抬头看过我，甚至她可能都不知道我的名字。只是分享会结束时，她被同学拽着一块来到了前面，说要加我的联系方式。我看着她脸上被压出来的红印子，还有那明显还迷茫的眼神，终于忍不住轻笑了声。在她加我 QQ 时，我看了眼她的昵称甜桃，她果然不记得我，也没有给我打下备注。所以在我第一次给她朋友圈发出的数学题写下解题步骤时，她来私聊我，第一句话就是问我是谁，不知道出于什么心理。我说不知道什么时候加上网友。林桃信了，也许是太受欢迎，她的通讯录里可能还躺着很多像我这种不知来历的网友。她开始经常给我发消息，她喊我大神、学霸、大佬，给我发很多可爱表情包，然后甩过来几道难度不低的数学题。多亏她，让我上了大学之后还能体会到备战高考的感觉。林桃高考结束后便很少再给我发消息了，有时候我觉得她像是网络上常说的渣男。妈妈的腰伤也变得更严重了，我劝了她许久，她终于同意辞职。她离开那天，我去接她，却被喊进屋里。林桃正毫无形象地抱着我妈的腰，哭得撕心裂肺，雷声大雨点小的那种。我忍笑看着她，却听见我妈对她说：正好也到饭点了，厨房食材都是现成的，我让我儿子给你做个午饭，你先吃着。如果还算满意，这段时间他来给你做饭，直到你们再找到合适的家政阿姨，你看怎么样？稀里糊涂的，我代替我妈成了林桃的王妈。那天晚上，林桃不在家，我给她做好了饭，却等不到她人回来。直到10点，我给她打了电话，几声忙音后，电话被接起，但却不是林桃。喂，哪位？林桃喝醉了，现在接不了电话。喂，能听见吗？当时最理智的做法是把林桃家的地址报给他们，让他们把人送回来。可我却说，你们在哪？我去接她。接到林桃后，她确实醉了，脸颊通红，嘴里还在嘀咕着什么。我把她送回了家，等她在厕所吐完后，又替她清理了一下脸和手，剩下的我就不方便帮了。把她送回房间安顿好，本要离开，可却被她拉住了手。一转头，林桃正睁着眼睛，目光灼灼地看着我。她紧抓着我的手，顺势从床上爬了起来。我还在愣神，她就张开双臂，整个人扑了过来。老公，我终于梦见你了，呜呜。声音娇憨，我的心脏也仿佛在那一刻停止了跳动，像个傻子一样任由他抱着。他的下巴搭在我的肩膀，又轻声说了什么，像是在喊谁的名字。当时的我没听见他在喊谁，但现在的我大抵能猜出来了，他在喊他的2次元老公沈星回。宋城说这些话的时候，语气平静，没有什么太大的起伏变化，可我却听着听着，忍不住红了脸。原来他那么早的时候就认识我了。宋城看着那笔记本，当时没有跟你表明身份，对不起。也没什么，我低声说了一句。宋城笑了，他不常笑，但他笑起来很好看。嘴角会出现酒窝，让人忍不住腻在里面。我眨眨眼睛，干咳一声。那个，你之前说过，等我有了喜欢的男生，你我之间的合约就会作废是吧？宋城愣了一下，嘴角笑意消散，良久之后，他嗯了一声。我现在有喜欢的男生了。我说，所以宋城，你不能再做我的假男朋友了。我知道。宋城扯了扯嘴角，一开始就说好的。需要我去解释吗？万一他误会。我打断了他，我还没说完呢。宋城不说话了，抬眸看着我。我撑着下巴，就这么眼睛眨不眨的看着他。宋城，你能当我男朋友吗？不要假的，真的那种。宋城呼吸一滞，眼底晦暗不明的复杂情绪在那一瞬间尽数消融。
饶是我脸皮再厚，也被他看得不太好意思。要考虑这么久吗？我咬牙切齿，你这样我很没面子的。林涛，你能把刚刚那话收回去吗？我一愣，啊，这是在拒绝我？这是我没想到的结果，一时傻了眼。宋城笑着将手伸在我面前，要告白也是我先告白。林涛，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吗？他笑得太好看，我没犹豫1秒钟就答应了。答应了之后又开始懊悔，该多犹豫几秒的，这样太不值钱了。搭在宋城手上的手正要悄咪咪缩回去，却被人用力握紧。宋城拉着我的手，答应了就不能反悔了。本文完。谢谢观看，别忘记点点赞和订阅哦。